妻守道德者，寂寞一時；燕柯權勢者，淒涼萬古。達人觀物外之物，思身後之身，寧受一時之寂寞，勿取萬古之淒涼。涉世淺，點驗亦淺，歷事深，機械亦深。故君子與其練達，不若樸魯；與其曲謹，不若疏狂。君子之心事，天清日白，不可使人不知；君子之才華，玉殞珠藏，不可使人易知。濃肥身今非真味，真味只是淡；神奇卓異非智人，智人只是常。訓從智慧，變為禪而飲露於秋風；腐草無光，化為螢而耀彩於夏月。故知潔常自污出，明每從晦生也。寧守渾噩而絕聰明，留些正氣還天地。寧謝勳華而甘淡薄，為過清明在乾坤。欲路上士，無樂其辨而高為冉子；一冉子便深入萬人。理路上士，無但其難而稍為退步；一退步便遠隔千山。進德修道，要過目石的念頭；若一有欣善，便趨欲境；濟世經邦，要斷渾水的趣味；若一有貪着，便聚危機。富貴名譽，自道德來者，如山林中花；自是書隨繁顯，自功業來者，如盤檻中花，便有遷徙興廢；若以權力得者，如平步中花，其根不直，其委可立而待矣。施恩者，內不見己，外不見人，則斗叔可當萬鐘之位；利物者，計己之私，責人之報，雖8日難成一文之功。春至時和，花上鋪一段好色，鳥且轉幾句好音。是君子行列頭角，腹與溫飽，不思立好言，行好事，雖是在世百年，恰似未生一日。射己無處其宜，處其宜，即所射之自多愧矣。斯人無責其報，責其報，聘所思之心俱非矣。真廉無廉明，立明者正所以為貪；大巧無巧術，用術者乃所以為拙。精士無心驕福，天職就無心處有其聰；險人着意避禍，天職就着意中奪其魄。可見天之機權最神，人之自巧何益？星寄晚景從良，一世之煙花無礙；征付白頭失守，半生之清苦俱非。語云：看人只看後半截，真名言也。平民肯種德思維，便是無謂的功上；士夫圖貪權恃寵，竟成有着的乞人。君子而詐善，無異小人之事惡；君子而改節，不及小人之自身。文章做到極處，無有他奇，只是恰好；人品做到極處，無有他異，只是本然。怨恩得彰，故使人得我；不若得怨之兩忘。仇恩因立，故使人知恩；不若因仇之驅泯。使施恩，不如扶公義；潔身之，不如敦臼好；立榮名，不如重仁德；尚其節，不如謹容行。青天白日的節義，自暗室屋漏中培來；旋干轉坤的經綸，自林深理薄處蘇出。德者才之主，才者德之奴。有才無德，如家無主奴用是矣，幾何不妄兩猖狂？德隨量進，量由適長。故欲厚其德，不可不宏其量；欲宏其量，不可不大其適。節義傲青雲，文章高百鑠。若不以德性圖容之，終為血氣之師，技能之末。事業文章隨身銷毀，而精神萬古餘新；功名富貴俗世轉移，而氣節千載一日。君子信不當以彼此易也。前人云：拋卻自家無盡藏，轅門持部校貧兒。又云：暴富貧兒休說夢，誰家灶裏火無煙？一針自昧所有，一針自誇所有，可為學問切戒。信人者，人未必盡成，己則獨成矣；疑人者，人未必皆詐，己則先詐矣。為善不見其益，如草裏冬瓜，自應暗長；
為惡不見其損，如庭前春雪，當必潛消。勤者敏於得義，而世人借勤以濟其貧；儉者耽於課利，而世人假儉以息其吝。君子辭身之乎，反為小人營私之具矣，惜哉！為鼠常留飯，連蛾不點燈。古人此等念頭，是吾人一點生生之機。無此，便所謂土木形骸而已。一念慈祥，可以醞釀兩間和氣；寸心潔白，可以超垂百代清芬。誇請功業，炫耀文章，皆是靠外物造人，不知心體仍然，本來不失，即無寸功隻字，亦自有堂堂正正做人處。受人之恩，雖心不報，怨則淺易報之；聞人之惡，雖忍不疑，善則顯易而知。此克之極，薄之由也，而切戒之。文以絕盡，道以絕成，一絕自有無限意味。如桃園犬吠，桑間雞鳴，何等順旁。至於寒潭之月，古木之鴉，工巧中便各有雖颯氣象矣。山林之士，清苦而日趣自遙；農野之人，鄙略而天真混句。若一失身市井搶賄，不若轉死溝壑神骨猶清。飽後思味，則濃淡之境都消；息後思淫，則男女之見盡絕。故人常以事後之悔悟，破臨時之癡迷，則性定而動無不正。不昧己心，不盡人情，不竭物力，三者可以為天地立心，為生民立命，為子孫造福。儉，美德也，過則為慳吝，為鄙飾，反傷雅道；讓，易行也，過則為足恭，為曲謹，多出機心。把握未定，而絕迹陳囂，使此心不見可欲而不亂，以情吾靜體，操持既堅；又當混迹風塵，使此心見可欲而亦不亂，以養吾元機。一事起則一害生，故天下常以無事為福。獨前人詩云：勸君莫話封侯事，一將功成萬骨枯。又云：天下常令萬事平，合終不惜千年死。雖有雄心猛氣，不覺化為兵善矣。